一人登昆仑。无人扶我青云志。我认的字很少，都是我自己学的。人要活到老，学到老。虽然我没上过学，但是我长这么大也不是白长的。我长这么大也是学了很多东西的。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行万里路还得需要名师指路。无人扶我青云志，我自踏雪入山巅。他若命运无此运，孤身一人登昆仑。你们细品吧，这句话的含义啊。无人扶我青云志，我自踏雪入山巅。他若命运无此运，生吃黄连也叫甜。这句话说的没毛病吧？穷在闹市无人问，富在深山有远亲。穷人在十字街头耍10把钢钩，勾不到亲人骨肉。富人在深山老林耍刀枪棍棒，打不散无义宾朋。大将军手中枪，翻江倒海，挡不住饥寒难饿3个字。英雄至此未必英雄，浪子身无分文，也敢远走他乡。游子空着行囊，不敢回到家乡。温水煮了将军梦，现实压垮了少年郎。你说我有没有才呀？啊？你们觉得我有没有才？一套一套的，我都是自己学的，自学成才。我比较爱听一些人生的格言和人生的感悟，这些东西我觉得有道理的，我就把它记下来，把它学下来。我觉得是不是人要活到老学到老，什么东西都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学是没上过，但是社会也是一门大学呀。在社会上这么多年也不是白待的，也学了很多东西。我在时中须有，命中无时莫强求。该是你的谁都得不去。就好比那天我去王婆那里，其实我也没有想到我会上台，也没有想到会有那么一个女孩会对我有好感，但是恰巧我就爱情事业双丰收了，恰巧我就上台了，还涨了2000多个关注，还宣传了一波才哥。你说别说结局是啥样，别说到最后我俩能不能走在一起，至少开始是美好的。不说别的，我至少我得到了很多才家粉丝的认可，是不是？至于爱情这东西，它不是勉强的，还是看缘分。后期能不能走到一起，就算走不到一起也算是好朋友吧，也算是认识了，是一种缘分，也算是朋友。这宠物，你程程姐，你家里头有没有养小动物啊？你喜欢养小动物吗？小猫小狗的，小猫咪啊，小猫咪喜不喜欢？喜不喜欢养小动物？
这有卖小动物，小猫小狗。我喜欢麻犬，我喜欢养麻犬。该说不是。麻犬。又来这儿，一个人来东方红大街。这晚上真亮堂啊！这些地方晚上真亮堂，哥哥姐姐。老少皆宜，欢迎新来朋友。谢谢送的粉丝灯牌。梦里见过你。甜蜜笑得多甜蜜，是你。跟我说说话吧，哥哥姐姐。一个人好孤单，一个人的狂欢，一个人的孤单，简单粗糙，一个人的狂欢，一个人的孤单，一个人的狂欢，一个人的孤单。大榴莲，这有卖榴莲的，这榴莲是真的不？榴莲。想吃啥水果就在这儿买呗，这儿的水果便宜。这儿的水果。这怎么卖的？6块，加香肠加1块钱，弟弟。那你给我来一个不加香肠的吧。行。给那果油菜吃饱了。对对，是的。昨天也是来一帮4个，他说是吗？湖南的。我说你为啥来菏泽来？他说因为果油菜回来了呀。哦。那。葱花香菜放吗？放。辣椒。行，都放。大哥，你也看果有才啊？看。那也看到过我啊。果有才回菏泽了，你知道吗？果有才回菏泽了，昨天回来的。所以说。前天回来的。昨天。应该是昨天吧。然后昨天就是。前天晚上回来的。他占了那个他的矿了，那么叫南蛋小宝。他现在是不是要给他大牛的位置，是南蛋小宝。你们就是为什么要跟着他？我们就是他的粉丝啊，我都跟他半年多了，就是喜欢他呀，就像喜欢一个明星一样。他的年龄应该都大小差不多。差不多吧。哦。你也看抖音吗，姐姐？你看抖音吗？看呀。你关注过有才了吗？不知道。你是菏泽的不？是啊。
我就是本地的。啊，直播的。我就说嘛，昨天晚上大街上网红特别多，都拿着手机在那儿直播。是的，都是郭有才的粉丝。对，因为有才去哪儿我们就去哪儿，他回来了菏泽我们就会回。明天我们可能又走了，又去别的地方了。因为他要去别的地方。对。那就是说这个你们。